这个摄像的老害人，非得说是外边光线好，这害得我这叫搞修理呢，操作台都没有。大家好，我是华域外围造桥老师。今天用户呢拿了一个这也不知道什么锅，挺高大的一个锅。这个锅呢里边拆开，你看还带搅拌的，知道吧？这锅这边还都能拿下来。 然后下边肯定是加热呗，它爱什么锅呢？反正是加热的。加热呢，无非也就是这么几种。第一种呢就是什么呢？加热丝呗。第二种呢电磁炉，第三种光波，第四种微波。光波肯定不可能，微波不可能，那肯定不是个电磁炉，就是什么呢？加热丝呗。咱们拆开了看一看它。反正现在它这个毛病是什么呢？不通电，插电什么反应都没有。我在这儿通一下电，你们看一下啊。现在电源线我这儿插好了。 啊，然后呢，这二板已经接通了，我按一下开关，灯一亮，那肯定就通电呗，这吧？红灯已经亮了，液晶屏上边没有任何显示，说明整个机就死翘翘呗，不通电。咱们拆开了看看它是哪儿的毛病，因为它是带液晶屏的，肯定是5伏没有呗，啊，所以咱们就查一下这个5伏。好，来。 咱们把这个锅的螺丝我已经拆下来了，拆下螺丝以后呢，打开它看看它里边究竟是个什么玩意儿。大伙儿看一下，这一看这就是个电磁炉呗，这不电磁线盘都有吗？加热丝都有啊。它现在是不通电，咱们为了好修啊，把这2根线拔了，这是俩什么玩意儿？不知道它爱什么呢，先拔了再说。 拔了以后看一下，先看一下这个电路。整个这不就是个电磁炉这个加热盘吗？那么电磁炉加热盘的话，肯定得有什么 AGBT 咱们整流桥呗，这不是电磁炉的那块电路板子吗？说白了，修它就是修这个电磁炉啊，这没什么东西。现在它是不通电，看一下这个铝电路怎么铝它。这块板子呢，不用往下拆，基本上就能铝这个差不多了。 用什么打呢？用蜂鸣打，咱们追它一下，看看是220没来呢，还是300伏没有，还是5伏没有，还是其他供电没有。这是220电源插口，这个电源插口呢进来以后，不管是经过谁，最后肯定得到桥，这是跑不了的。所以呢，我仪表板搭桥，桥在输入，仪表板搭这儿，这个通，这个不通，哎，说明这根线已经到桥了。 那再看桥的另外一根线，另外一根线肯定跟这根接呗。这样的话呢，就等于是220的这个桥，220一根线进咱们桥的这个角了，另外一根线进桥的这根线了。啊，这样的话呢，正好2根线到达桥，说明220的输入回路绝对没问题。 因为什么呢？220进来以后，应该要经过咱们的保险，还要经过什么压敏、抗干扰一系列，最后到谁呢？到桥。现在从这儿到桥是通着的，说明这一段咱们就不用找了。如果这一段不通的话，那故障肯定就在这一段。现在既然桥到这儿，现在有电，也就等于220这就是现在通着电的时候，聊这儿肯定有220，因为咱是通着的，所以不在这儿追这个的，不撤了啊。 然后再看这个斜角呢是300伏输出，那这个300伏输出要经过谁呢？它经过这个大线盘啊，经过线盘过来以后接 AGBT， 而线盘呢对于直流电相当于一根导线，所以它这儿出来经过线盘应该到这儿是通着的，看这儿是通的。 说明到这儿也没问题。那么也就是说，这个机的220跟这个300伏，以及到 AGBT 管的这个漏极这儿300伏，这都没问题。那现在是肯定就是电源没工作呗。再看一下，这不有小脉冲变压器吗？这肯定就是个开关电源嘛。那这个开关电源工作的时候，它最起码得应该有300伏呀，用300伏进行逆变啊。那咱们看一下这个300伏，这不桥吗？ 桥出来的300伏一路通过咱们的电磁线盘到谁呢？到 AGBT， 这是一路，这一路是咱们刚才聊的是通的。这剩下一路呢，应该给谁呢？给开关电源。开关电源呢，给脉冲变压器。脉冲变压器出来以后接开关管呗。开关管在哪儿？在后模块里边呢。咱们看看裂的没有？没裂，8条腿都没裂。
说明这个桥呢没到达这儿。那这时候是不是就这儿到这儿断呢？再仔细瞅一下，因为这个桥呢，这儿出来这个300伏翁波特别大，有好多电磁炉呢不用这个300伏往这儿送，这个300伏呢只给电磁线盆就行了。剩下这个脉冲变压器开关电源的300伏从哪儿来呢？自个儿再整流一路。那咱们看看这2个二极管，这几个二极管应该是给它供电的。看一下这儿啊，既然是整流嘛，那这个二极管的正极肯定应该接交流电呗。咱们看看通不通？不通，哎，通，说明这根220电线呢进了这个二极管了。从二极管进去，这边不就直流电吗？然后再看这个二极管，那这个二极管应该跟这根线接的，哎，这不，也就等于220灵活线正好接这2根线了。这2根线出来以后呢，这不就应该有300伏直流电了吗？那这个300伏直流电，咱们看看它俩通的没有？哎，说明这2二极管正流出来以后，正好连了一块了。连了一块以后呢，应该给谁呢？给这个变压器，给这个开关管子，还没通。那咱们继续再追它一下，追到这儿的时候，咱们看看这儿是不是有一个隔离二极管？哎，跟这个隔离二极管连着呢。也就是说，这个300伏出来以后要经过一什么呢？隔离二极管。啊，那这个隔离二极管过来以后，应该接滤波电容，但往往呢有的接一个什么呢？保险电阻。哎，接这个电阻呢，这不是22欧这个电阻吗？这电磁炉里边最常用的一个22欧的电阻，那说明通过这个电阻再送过来，哎，送到这儿了。送到这儿以后，然后再看，那么这样的话就等于咱们这个300伏。通过这个隔离二极管过来以后，经泄流电阻到达这儿了。到了这儿以后呢，大伙儿再看一下，这多明显一个派性滤波器啊！这是一个电杆，这可不是电阻啊，这是一电杆。然后这不是2个黑老大吗？一个电杆挑2个筒嘛，这是典型的派性滤波器啊。那么说明这个供电应该呢过来以后接谁呢？接这儿来。啊，接了这儿以后，通过电杆过来以后再接开关管线。但是呢，到这儿。这儿是通了的，到这个电杆这边不通，是不是跟这边通了呢？这边也不通，那说明这一块应该有断的。那这个断的呢，应该是什么呢？这根硬支线是不是折了？咱们看一看呗，因为正面现在看不出来了。走到这儿的时候，毛走谁也走不出来了。前面我可以给你毛走，到这儿的时候，咱们只能翻过板子了。所以我拆开板子看一下里边吧。好，我现在把这块板子拆开了，拆下来以后，咱们翻过来看一下。走硬支线的时候，走正面你走不下来，只有一办法就是走背面啊。走背面看一下，咱们追一下这几个电路啊。这是咱们的220灵火线，你看，这边220的零线火线送到这儿，这是保险，应该送这条线过来的，这不220灵火线过来吗？过来走到这儿以后，这一路这不是到桥了吗？这是桥，这是300伏和它的地线，这是2根，剩下再看这儿。这儿呢跨了一个东西，啊，是个铁丝儿，这不用管它。咱们看这面，找咱们现在的二极管啊，哎，这儿有一个二极管，这儿有一个二极管，这不就是前边咱们刚看的吗？一个二极管，俩二极管，俩整流完了以后合了一块儿，然后通过一个隔离二极管，应该是这个二极管，这二极管过来以后呢是22欧的电阻，应该这是22欧的电阻，没脱哈，并没脱哈。22欧的电阻过来以后，应该接谁呢？接这个派性滤波器。那咱们看看它去哪儿去了？走到这儿应该接这个电杆，到这儿，哦，从这儿拐了一下，拐了个什么玩意儿？这是？哎，2根线，说明是通过这个东西过去的。那这个东西应该是个开关或者什么保险，不是个开关就是保险，因为当把它开关摁下或者保险的通上以后，这个供电呢就能过来了。咱们量一下它，你看，这是咱们那个22欧的电阻过来呗。过来以后，看跟这边连着的，但跟这边没连的。如果这个开关闭合以后，不就连过来了吗？连过来接谁呢？接电杆呗。哎，这不接电杆吗？电杆过来以后接谁呢？接电源模块呗。哎，这不接电源模块吗？说明现在故障在哪儿呢？在这儿呢，这儿没连着，没连着，可能是个开关，也可能是个保险。破玩意儿，这下边压着呢，咱们看看这下边是个什么玩意儿。
开关吧，刚才从正面看好像是没有什么机关啊，那应该就不是开关。那不是开关的话，它就应该是个保险，温度保险或温度开关。啊，下边压了这么个玩意儿呢，这不2条腿吗？这2条腿必须是连着的，这倒是地线，咱们把它再给拧开了，掉哪儿去了？待会儿再找它，不管它了。还拿不下来呢，卡着呢。找个钳子，看那俩点不是在那儿吗？给它拧一下，它就应该能开了。哎，这不就拿下来了吗？拿下来以后，再看看里边是个啥玩意儿，胶皮的。哦，这不导热硅脂，这一看这就是个保险，应该是个保险。保险，温度保险，这一看就是个温度保险。说明这个温度保险已经断了，这了不了，它都一样了，肯定是断了。来量一下，确认一下，省是心里边不踏实啊，也许还哪儿接触不好呢。这么搭上什么反应都没有了，断了。那现在咱们就得找一个温度保险了，这是个多少度的呀？193度，193度。那既然是个193度的话，咱们只能换一个193度的。但是我手里边现在没这玩意儿啊，怎么办呢？暂时先裂了一块，咱们试一下，看看能不能通电。能通电了，那100%它，然后咱们再给它换一新的。反正如果是它的话，到时候咱们换就行了啊。现在我完全可以不接它，把这2根线拧了一块不就行了吗？给我找一个掐线钳子。掐线钳，你弄个接嘴钳，你害人这玩意儿。其实这个时候呀，因为这一搬到外边了，我老铁还在屋里边呢，应该啊从在下边拿老铁还是一连，省着拆这个线。要不拿老铁去吧。好，老铁我拿过来了，拿过来在外边弄。这个摄像的老害人，非得说是外边光线好。这害得我这叫搞修理呢，操作台都没有。看了啊，我把这根线焊上，这不是咱们那个，这是一个2极管整流，这是个整流2极管，整流完了以后隔离2极管，隔离2极管过来是那个22欧的电阻，电阻过来以后，这就是那个温度保险，我把它这连上不就行了吗？好，我已经连上它了，连上，现在我通电试它一下啊。哎，现在咱们就这么搁上它，看看液晶屏，只要液晶屏亮了，这机就算修好了啊。等会儿看一下这儿就行了啊，只要这个液晶屏亮就行了。欢迎使用智能炒菜机器人。啊，炒菜机器人啊，还欢迎使用，能看见吗？这不非得拿了外边，能看见吗？能看见吧？哎，这不亮了，说明这机器的毛病就是什么呢？就这玩意儿坏了啊，就这个温度保险坏了。到时候咱们买回来温度保险呢，给人装回去，还按原配的装上去好了。这样的话咱们只是应急啊。好了，这就是这一期的视频，带大家伙呢走一下这个电路，看看工作的时候是怎么追电路。只要是你把理论整明白以后呀，真正修东西其实很简单，你追起电路的时候特别容易。如果你要是说是对电路不熟的话，你走起电路的时候，你肯定费劲。你像碰上这玩意儿，你就不知道怎么下手了。其实这就是理论，一定要结合实际。但是呢，没有理论，你就靠实际操作，那纯粹叫瞎胡闹啊！好了，谢谢，这就是这期的视频。